哎呀，这个在河边的这个小地方散步是真好。我想到了张敏敏的歌曲啊，《乡间小路》，大家会唱吗？走在乡间的小路上，乌龟的老牛是我同伴，蓝天配朵夕阳在胸膛，还有一支短笛音乐在吹响，笑意写在脸上，哼一句乡居小唱，哦，在晚风中飞扬，多少寂寞惆怅都随晚风飘散，遗忘在乡间的小路上。大概是这个音，我唱歌那是一级的棒。现在往下走，走到这个湖底，你看人的小村庄盖的真是的风景美如画呀。哎呀，再唱一首外婆的澎湖湾吧。晚风轻拂澎湖湾，白浪逐沙滩，没有椰林缀斜阳，只是一片海蓝蓝，坐在门前的矮墙上，一遍遍怀想，也是黄昏的沙滩上，有着脚印两对半，那是外婆拄着杖，将我手轻轻挽，踩着薄雾走向余晖，暖暖的澎湖湾，一个脚印是小雨一串，消磨许多时光，也是黄昏前我俩在回家的路上。瑞典是人人一条船。哎呀，可算是算走下来了，这坡还够陡的，我这膝盖不行。沿着这个河边散散步吧，那边好像是个别墅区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到，看到了吗？